72后，大雪花信封，大雪一后，长梅仙边，泪山茶花，茂霜雪先发，梅花山茶愕然在后，叶小似茶，花开如梅而得名。大雪二后，山茶后聚，花有数十品，自冬至春，后先相应，以此为一年花木之殿，不亦可乎？大雪三后，水仙银台，素趴成黄，故称金盏银台，珠丛清秀，花香馥郁，好似凌波仙子，水上轻盈，不为月。冰凌和风腊梅开。